钢筋的绑扣不能少于3个，且绑扣面向柱子内部，以便于钢筋向上移动。这3种方式中，焊接的成本最高，一般以绑扎为主。但是，大于16毫米的钢筋就会采用上述的小圆环机械连接。有了小圆环的加持，还能加固钢筋的韧性，从而确保地震和爆炸时的冲击荷载的安全。说到这儿，我突然很好奇，如果地震来临，在钢筋混凝土建筑中，到底是高层安全还是低层安全呢？曾有研究人员利用3D 模型模拟地震发生时的场景，发现有95%以上的楼房都是自上而下坍塌的，因此高层的晃动会更剧烈，受到的破坏力就会更强，同时也为低层住户争取了逃生时间。不过，低层住户在逃生时也要注意随时掉落的建筑碎片。此外，还有5%的楼房是自下而上坍塌。